我们宝马车友有没有发现一个问题？就是我们每次解开安全带之后，它这个回弹力度特别大，我们这个安全带卡扣就会打到我们这个壁柱塑料板上面，时间久了打来打去的上面全是划痕，因为它这2个地方都是硬塑料的。建议各位车友加装一个同款软硅胶保护套，安装简单，直接套上去就可以了。装完之后的效果跟我们原车同样都是红色，非常的搭配，它可以起到一个非常好的缓冲作用。它这个的话是那种柔软材质的，建议你们的新车及时装上去，越早越好。这个东西真的特别实用。